你想好了没有？杨，你想好了没有？想好了啊！你要先拿给我想一下。I 我知 already 道我 guess 想什 what 么 I'm 了 trying to 啊！write, Daddy. OK，来吧！一二三，飞艇，藏龙卧虎。不要犯罪，正正法清，耶！Three, two, one, go！加油加油加油！可以可以吗？可以吗？喂，不能行啊，我们可以不要干嘛？啊，进来啊，你看。不要浪费子弹哦。一手两个，一手两个。喷出来了。那确定我三百四五四三。呜，肯定啊。呼。哇，这样子才能盖吗？OK， 你在那边，你来，你在那边啊，你猜，来来，把球送过来，到，快下快，快一点，快一点，切，你不要太用力，啊，OK。没事没事，吹吹你吹，啊，对呀对呀对呀，哎呀 ，yes， give me 5 minutes， yes， 哎 ，yes。跟我的答案一样啊，就10月1号生日，然后1977年生的，然后45岁。哦，56岁啊！是吗？你告诉你给一个半天的答案，完全不一样。哎呦哎呦，你看看这个，你这是什么不契约吗？八月。你不53岁啊？我也是53岁。对呀，你先知道吗？他告诉你的答案，41岁。1981年12月2号。Oh no！ 那是医生嘛？你的31应该是我的。哦！你每次都躺在沙发看直播吗？看手机。看电视有没？有啦，跟我们抢我电视机了。看手机了。跟商家聊天，这东西啊 ，badminton。哇、oh, ，is it？ Yeah， give me 5. This is the first time I feel like you know me. Kendo of Japanese materials. She likes ice bear. Ice bear. And we bear bears. Peppa Pig. How do you like Peppa Pig? Don't you? No. Yeah, she love it. She love Peppa Pig. She love. I like Peppa Pig and I
还是得跟我讲很多资料啊。不敢乱讲。爸爸，我本来要写 Mickey Mouse 的。不，我写了，你写了。哆啦 A 梦。Dentist 跟 Pilot。Doctor。科学家。啊，是。Scientist。Han。是。当侦探。这个不要错啊。那你不要错才对嘛。我喝哥哥喝豆水，我浪费钱。姐四十五什么？我讲起床啊！早上你九点跟你朋友出门，又可以这样早起。两点四十五。Can you see my eyes?第一次叫他 baby 的时候，他就开眼睛。从医生 nurse 那边抱出来的时候，就看到他叫他 baby 的时候，他开眼睛，感觉到他在肚子里面的时候，他听到这个声音，但是看不到。出生的时候，一出来他就开眼睛，叫他的时候就开眼睛，所以感觉到他很想知道谁是他爸爸长得怎样。我从小到大我做过什么事情让你最高兴最幸福最骄傲的事情？其实呢，你从小的时候我们都是你是非常可爱 OK， 说做任何东西，坦白说跟着这个时间的增长，你也是长大了，也学习很多了。当然学习当这个成长当中有一些偏离的之前的那个可爱的可爱型还是什么，但是有时候好像你跟我们一起出去啦，去玩什么东西，你会帮助小朋友，即使是好像在前一段时间我们去用餐，对，那个服务员把那个碗碟全部打到把掉在地上，全没有一个人下去帮忙，只有你一个人下去帮忙，这可以让爸爸感觉到很自豪。就是我很开心你有这种做法哦，骄傲。他哈是讲他本来没有信心的 ，OK， 没有信心的。他每次做东西都怕，只有他现在改变很多。他每次做东西没有信心，可是我看到他现在他上了中学 ，OK， 又去了那个补习班，又上了很多几次生活应该应该两次了嘛哈，所以我觉得他哎，他这个也是他很会关心。他其中一样东西很好的，我觉得是他，跟很容易接近人，而且会去关心朋友，会很用心的去做东西给朋友，包括做给我们，所以一些手工啊，他都会去做。在学校里拿个那个剪刀过来。他们的确是很乖了哈，说的也很听话了哈，呀，说的就是还可以再进步了，还可以再进步了哈。后面人，爸爸是。很凶的，我也凶很了。讲过。解释你妈妈为什么是一个很凶的？因为我不知道。啊，你看，不能讲话。因为他骂我玩 game。喂，每次你玩 game 的时候，我开给你玩那种。没有，没有，你锁我的。还能锁你吗？你每次叫我
开玩 game 的是我开的，你讲我说。是啊，如果你没有在的话哦，就没有得说了。哦、okay ，就可以玩 game 了。嗯，很好啊，每天带我去吃早餐。自家司机，每天都抽自己很忙的时间出来载全部孩子，这样哦。不希望以后的时候你可以抽些时间跟我玩啊这些的。好的。嗯，那你没关系，没关系。但你们这种迷信的迷信上的事情，犯错是难免。有时候我会说你，就像伯恩一样。我可能有时候说的太多了，这点我要跟你们道歉。有时候说的太多了，但是你要知道呢，我们的出发点都是父母，也是为了你们好。我们希望你看到你成长，好不好？而且有时候，我们爸妈们也在为你们祷告，希望神也能帮助你，因为我感觉我们的力量是有限的，好不好？来，抱一下。我父亲节快乐。快乐，来，孩子们来，谢谢你们，来，来，父亲节快乐，来，谢谢你们，孩子。